爽校园最安逸，最爽快的演戏最强组 C 欢龙一斗如何正确培养，一期视频让你完全明白。欢龙一斗定位延系双手剑助残组 C， 普攻拥有全神最独特的机制，这点我们后面再说。不过它不适合打大世界，除非带西风大剑。欢龙一斗的技能机制非常简单，但它的输出手法是开大后放扭扭，然后普通攻击三下左右，点满被动重击输出即可。至于为什么，大家看下面的技能解析部分。欢龙一斗释放普攻后的第二四下命中敌人，会为自身施加一层 buff， 然后每次重击都会消耗一层 buff， 消耗 buff的重击伤害攻击速度都比普通的重击更快更高，并且不消耗体力。因此如果没有这个 buff， 不要使用重击。要注意的是，怪力 buff 一层为左眼，两层为右眼，三层是下巴，四层是眉毛中间，五层会出现端的明显特效，然后再重击输出即可。你学会了吗？欢龙一斗释放战机后放出斗战炎牛，造成炎元素伤害，炎牛命中敌人后会为欢龙一斗叠加一层怪力 buff， 并且持续嘲讽周围的敌人。同时炎牛被攻击后也会为欢龙一斗叠加一层怪力 buff， 退场时也会叠加，因此放一只牛牛最多可以叠加三层怪力 buff。 欢龙一斗释放大招后，自身攻击将获得炎元素附魔效果，并且每次攻击都可以叠加一层怪力 buff， 同时提高自身攻击速度，并且基于防御力提高攻击力。要注意的是，欢龙一斗开大后会降低自身防御抗性，并且在下场时会马上解除大招效果。开大后获得的攻击力加成是基于一斗开大一瞬间的防御力决定的，同时会一直锁住到大招结束，因此一定要优先吃到防御力 buff 后再开启大招。所以欢龙一斗的技能加点优先级，普攻大于大招大于元素战技。天赋一，每次消耗怪力 buff 都将提升一斗的攻击速度，并且大幅度提高抗打断能力。天赋二，根据防御力属性提高消耗怪力 buff 的重击伤害。一斗灵命机制虽然完整，但是总感觉缺点什么，因此二命最佳，六命战神。二命开大后，根据队伍中炎元素角色数量降低大招冷却时间，并提高一斗大招充能。六命提高一斗重击的暴击伤害，并且消耗怪力 buff 时有概率不消耗 buff。 这两个命座是一斗的关键命座，有条件的可以冲二命，让一斗在大世界也很快乐。一斗的武器圣衣物选择尽量选择提高自身防御力、暴击率与爆伤，因此五星武器选择赤脚石大剑，大幅度提高暴击伤害与防御力，并且基于防御力属性提高自身普攻重击伤害。四星武器首选刺骨剑，大幅度提高暴击率，并且提高助产角色攻击伤害。四选白影剑，大幅度提高防御力，并且每次攻击都会提升防御力与攻击力。如果以上武器都没有，三星武器白铁大剑了解一下。圣衣物主要选择防御杀、炎山杯、暴击爆伤罐，副词条优先级，暴击爆伤大于防御力大于攻击力。圣衣物套装效果首选四华罐，大幅度提高防御力与炎元素伤害，毕业首选。前期可选无脑怼防御力与暴击率过渡。欢龙一斗的配对目前有两个位置是固定的，那就是五蓝加其他任意炎系，因此按照这个配对思路展开攻略。欢龙一斗加五蓝加炎副 C 加任意破盾或挂元素角色，图片就是个很好的例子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在视频最后，我给各位附上欢龙一斗培养意图流总结，大家有需要可以截图保存。我是原神萌新攻略者无极，一改玩游戏的零后帅小伙，关注我就更多原神萌新攻略，点赞越多更新越快哦。下期视频我们来聊聊五蓝如何培养吧。